妈，我真的好希望您也能变得和我一样开心，而不是时时刻刻想着我做得不够好。姥姥，我希望你能开心一点，在北京也可以交一些新朋友，跳一跳广场舞，开启你的新生活吧。我真的希望你能变回来呀。妈妈，我不想让你把你的爱分给其他那么多的小朋友，你可不可以考虑一下把你100分的爱分给我和弟弟呢？爸爸，你不要把爱藏在心里了，你能不能勇敢一点，现在就和所有人说一声你爱。